偵查已將敵情探得敵將概形容，統領精兵有10萬，布下火牛陣，圍兵依山澗，布陣在南方。請說如何來防範？來防範！解探。請問王兄何以大笑嘻哈？小王聞得火牛陣厲害非常，民報失驚，何以你反全無忌憚？趙王兄，火牛陣乃當年齊國田單所創，雖然厲害，可笑蓋世英只曉用兵，都不識天時氣象。小王曾見石燕高飛，如知北風大起，火牛逆風而至，怎敵北風凜冽，將佢自埋陷阱，敵軍將士反就火牛陣摧殘啊！哦，王兄果然高見，真令小王佩服啊！蓋世英無謀此勇啊，將見火牛陣自受摧野殘。哎呀！這蒼穹賜我一夜北風，戰勝塞兵10萬啊！趙王兄，搞似了。沙敗了。狂風吹破眼火牛大陣，氣殺了在世啊田下丹，豪此勇攀得無謀，不若一看錦囊，如何救還？軍報火牛陣，須防起北風，敗陣從西走，後生如驕勇，後生如驕勇。哎呀！方才力退追兵如用在錦囊之事向西行啊！人已倦，馬已疲，好一項羽當年堪抱盼。報效了，
行以辭，逼加水潭，無去路，有追兵，人信錦囊將我陷啊！哦，藏家哪裏？哪個叫船？夜夜叫船，你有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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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嚟！月華淡，照碧潭，化妝似去勾浪環，輕帆小舟風力猛，難呢行，啱埋岸邊，只見潭浪看觀眼。唉，大嫂，快到本水過河，休怠慢啊！讓我猜，養鬼過嚟呀！你發雞盲嘅咩？我係大姑娘嚟㗎，你叫我做大嫂啊？衰咁！哦，你想叫艇過海呀？哼，我隻艇咁細，除非渡人不渡馬，否則好容易身撞碧水潭。係呀，你知唔知我係邊個啊？我係蔡國兵馬大元帥。如果你有半個不字，我就拉人封艇啊！點到你有錢都話唔賺啊！咁就真係笑話啦！你係大元帥，你又唔使冒充大元帥嚟拋我嘅。問得我哋嘅大元帥啊，都唔知幾鬼英雄，幾鬼死好打嘅。睇你個衰樣啊，甩袍射甲，甩皮甩骨啊，成隻喪家狗咁。你都唔係嗰啲散兵游勇咩？貪生怕死，想掟佬都唔頂啊！我真係唔將你嚟撐啊！哎，阿爸豬娘，你快睜開狗眼，認一認本歲路山。只恨一時錯，敗一奇謀，才有苦落平陽遭血患啊！你係蔡國大元用，又點會敗成咁慘呢？兄哥，聞得娶得一位宋國公主，佢相傳智勇，何引你自惹麻煩啊你？只為我陣報火牛，公主佢寫下錦囊，將我間呢姑妹。可惜我不識天文氣象，北風南下就燒到片野絲橫啊咧。已知佢遭劫難，果然兵敗，此際佢滿面羞慚嘛。專一聲啊大元用，你有勇無謀，我雖是豬娘，也知天變幻。聞得宋國公主都經已俾咗個錦囊你啦，點解你睇都唔睇下，一意孤行就去擺火牛陣啊？
我哋做船家嘅都識得天文氣象，你做元帥嘅唔曉，真係難辭其咎啦！做乜鬼元帥呀？返鄉下執豬屎仲好啦！哎呀！聽罷之良尖酸語，身為元帥不及女紅顏顏。唉，無可奈，恨諸娘，我歸去再整雄師，呢度我過河憂胎萬啊！好啦，你既然歸去部署反攻，我就渡你過河，因為追兵立下。多謝諸娘救我，先將我渡登彼岸，再把我戰馬來撐。此次動兵勇，言之是可嘆。我為咗宋公主，降趙合兵將蔡國犯。我趙軍留守在後方，殿下命我將公主方中探。相信宋國公主在蔡京，枉費我難將消息探。睇嚟殿下與降次軍一定貌合神離，心忌憚，故此韓國王子就先進宮，意圖奪取美人衣一彈。殿下不甘失美人，佢命我先探方中嘅陶進犯。奈何我任務都未完成啊，唯有四圍去查探。趙軍全猜忌，哀家不禁喜歡顏待我施妙計，弄玄虛，令到佢哋鷸蚌相持，然後繼行翻。坐騎還在，蛛絲馬跡，最易泄露行藏。待哀家放馬歸林，然後闖進敵方，故意自投羅網，繼行苦肉，必可反間成功，以收漁人之利。就是這個豬阿姨。
替我破了火牛陣，殺得敵主將死裏啊逃生。城未破，敵未降，難見玉人啊風範。啟稟殿下，呢個女子闖入我軍陣地，行藏閃匿，必是奸細假扮諸娘，請殿下親為查探。嚇！我有邪通，大膽諸娘，你是否才軍奸細，將佢從實招來，否則小王一路將你生命摧殘啊！儲君，乜你唔認得我啊？我唔係奸細啊，我係宋國公主啊！我聞得你領兵伐蔡，故意假扮諸娘，一心將軍查探啊！你係公主？係啊！哎呀，細形芳容，唯有幾分相像，但係審情度理，不無疑惑在心間啊！莫懷疑到在心間，一片痴心求君間，是否今大亂財寶鴨裏鴨多還？我下嫁蔡元用，無非為佢貧放飯。我心早為君贈，故意牽動情。未敢輕信你言談，我願身作龍波，以識儲君而還你。窩墩，分明是雞行虎肉，可證你蛇蝎紅顏。行舌劍清純槍，針圖得個聰明慧眼。殿下爺呀，情海翻波瀾，痴心堪比折鳳簪。當日難得與君談，芳心不甘我遠行。你放心歸避殺，國真虛範。你一朝宣誓，令我多感嘆。我家蓋有將軍，只為國家心。他去直故常來犯，所以嫁他將家幫還。犧牲小我扮良監，你輕兵侵蔡話未晚。受天荒全間。蔡國乃虎狼之邦，開雖有霸王之容，威臨天下。而宋國乃積弱之國，地勢相連，如飛揚之近虎口，又能不驚心呢？我縱有愛國之心，怎來關山遠隔？久有戰禍，亦難救助於萬日。且貴國與趙相連，趙王子亦對龍愛慕。所謂螳螂捕蟬，都尚有王爵在後。君愛我之心，亦為趙王子所妒忌。
倘若為我而韓趙紛爭，心殊不忍。今日韓趙合兵，蔡國必亡，而愛君之心依然如故。所有淚者，唯恐是趙王只佢一人。哎呀！哎！一路更吹發，不信你甜言和蜜語，恨你是個狡猾渣。紅顏韓趙以聯盟，好一顆射箭美人心，看破你嘅計行。離間莫向我埋相思，笑你運用謀毒計，遊行我嘅心眼。你盲，你嘅脂分淚，欲令我掘破相持。到今方局和誰紅顏飛去飯啊！不信，只認得兩行珠淚，灰浪嘆溫破陣，趙王子對我雙美忘情，你知否佢命人將我行蹤話我唔信，啟稟儲君，此人自認趙王子部將，在我陣地流連，大有嫌疑，請儲君審此疑犯。哎呀！你到底何名何姓？膽敢冒認趙王子部將，想趙軍在後方駐守，何以到我軍陣地？莫非你暗為奸細，待小王送你落陰間啊！我國儲君命我將宋公主方中查探，意欲先登自足，奪取紅顏。佢雖則留守後方，對你心存忌憚，你又奪得宋國公主，佢準備倒戈雙向，被虎平相爭啊！哎呀，此話當真？當真，果然，果然。哎呀，公主，唉，係我錯啦。原來趙國有不愧之心，你快快隨我回應，一致平息干戈，我哋回國再例行殿宴吧。得㗎，呢一個消息萬不能泄漏嘅，否則趙王子佢倒戈雙向，與蔡國合兵，那時你豈不是腹背受敵咩？不若暫時由我歸去以為來應，你依然將趙軍利用，共同進退，連營監視，成功之後，我隨軍共就凱旋還啊！哎呀，好啊！美人啊，一於醒如還，只計成功，今你情深無限。人嚟回應。神機妙算，救農夫婿都更令寒
今日喪屍辱國，真係秋過又迎啊！公主係女主角，你好比望周瑜，你若低手留群，希望專拜為一姓。表哥，新時三軍不肯同拼命，只有被那刁蠻公子僥倖佔中，被功敗碎成啊！無可奈，只有暫且忍氣吞聲，為求續命啊！着奇書心未服，好比當年公瑾偏如女空明啊！金狼看破我行兵，屈服峨眉，死亦難目明乖侄，到呢個時候，試問你條頸又點能硬得過張刀呢？因為你立下咗生死狀，而且我蓋門數代單傳，萬不能任你如斯送命。係噃，表哥，我都唔主張你向嗰個衰公主低頭認錯嘅，但係姨媽咁講法，我都唯有勸埋你一份，快向公主請罪負荊。唔得嘅，大丈夫頭可斷，肢難移，有道士可殺，不能辱。唉，估不到我戎馬半生，不及一個弱質女兒，一死反為乾淨啊！世英，你錯啦！雖知死有重於泰山，又輕於鴻毛，萬不能為一時挫折而輕生樂死。在詩嗰方面，一死則有違孝道；在公嚟講，你折去國家棟梁，現在戰局垂危，更不能以一死卸責，徒博得不忠不孝，留下不美之名。表哥，姨媽講得好啱嘅。唉，一年到家國安危難卸責，莫留不忠不孝命。無可奈，願聽姑母良言，向公主負荊將罪請。係咯，唔怕噶，公主佢一定會原諒你嘅，跟我一齊入去啦。公娥姐，公娥姐，公娥姐，凡你向公主就知，駙馬爺與姑奶奶嚟探望佢咁話啦。真係對唔住啦，我哋公主正在休息，佢吩咐過話今日唔見客喎。嘿，駙馬，我哋扯吧啦，以為人哋都俾下面嘅，而家話唔見客噃，喺度做乜嘢啫？何必啲搖尾乞憐，不若速離此境啊！阿英，所謂小不忍則亂大謀，你企埋一邊，等阿姑媽搞掂佢。阿公娥姐，唔該你啦，我哋有好多緊要嘅事要見佢啊！嗱，我做人都好屬性嘅，唔該你俾個人情咧。唔得嘅，唔得嘅。
妾夢，聲聲求見，而參透個中情。月容啊，做乜外邊咁嘈啊？啟稟公主，駙馬爺與姑婆奶奶到嚟求見我。哦，咁你叫佢哋躝入嚟啦。知道。我得，我哋公主叫你哋躝入嚟喎。哦哦，喂，做咩啊？吓？佢講咩啊？佢嗌我哋拉入去喎。躝入去？呸！欲我姑母難忍讓一田怒火起無名，欲唔還可強低頭，欲我姑媽殊不敬跟住嚟。哎呀，原來係大元帥喎，點解你不在前方指揮軍事，竟然同姑婆奶奶一同大駕光臨啊？哎呀，我真係莫名其妙咯。啊，明白啦，莫非你經已奏海榮歸，旗開得勝啊？唔使咁自由嘅，你知我打敗啫嘛。姑媽逼我翻嚟負荊請罪，我以為你份屬夫妻都俾翻多少薄面，估唔到你啊，竟然公報私仇，以其人之道還治其人之身係嘛？難講，今日我失敗你成功唄。我嚟問你一句，你係咪立意將我欺凌？吓？你打敗咗咩？唔係啩？公主，你原諒阿英啦。以前嘅事係我唔啱嘅，希望公主你有怪莫怪。一日都係我呢個老虔婆唔識世界。呢次我帶埋阿英嚟負荊請罪，望你格外開恩，就請君王取消嗰張生死令。取消咁容易咩？嚟係唔係啊？我都話唔好嚟噶啦！7尺男兒怎麼向石榴裙低手？人哋都唔念夫妻情分，何必黑蓮搖尾向佢求情？阿英，到呢個時候，好心你就唔好咁硬頸啦。公主，我好辛苦先捱大個侄噶。你知我心境，寬恕你蘇郎命，我悲哀向你跪請，叩首與你求情，望你輔助世英，等佢出戰臨大勝。真係唔敢當啦，姑婆奶奶，你起身先啦。所謂冤有頭債有主，你個侄哥都唔緊張，你又使乜替佢講情呢？我勸你都係翻去吧啦。阿英，公主嘅意思係想你埋去親口向佢認錯噃，你咪上前認翻句不是咯。女人心係好軟噶，佢咁樣做法都係想詐你嬌啫嘛，去啦！喂，你邊隻眼睇到我打輸噶？個天唔就我啫喎！嗰晚我統領紅兵，去把陣營內部定壓，計用火牛大陣，想話劫寨偷營，又點知忽起旋風，吹向我軍嘅營境，弄到屍橫遍野，故將難明。至今兵敗將亡，又恨我特位，
明。嘿，你估你真係估中啊？撞彩嘅啫你。撞彩咁簡單咩？等我點醒你啦，大元帥。我知你善用火牛陣，可惜天文氣象你未精明啊！你布陣在南方，無意自己埋陷阱啊！我預知北風起，錦浪批中你為雄兵。你好比驚弓了漏網魚，若非得遇諸良，試問你如何逃命啊？你又知？老實話你知啦，嗰個鄧家妹啊係我扮嘅啫，好彩係我扮呢。若果係敵人化妝啊，你早已俾人生擒活捉啦，大元帥。哎呀，早知係你啊，情願死啊，都唔答你哋死人發瘋艇啊！阿英，咁又唔係咁講法啦。公主咁冒險去救你，可見佢都仲係好愛你噶。你快啲去斟茶認錯啦，求公主佢指示機宜，指點你反敗為勝。我唔斟，除非佢講得出退敵之方，點樣反敗為勝。如果真係得嘅話，萬講話低頭認錯啊，話過永遠低手娉婷。咁就易啦，不過我有個條件嘅噃，我相信呢個條件你一定唔肯應承答應啊！咁又未必嘅，如果你講嚟合理，相信表哥都亦未必反對。你講啦，我包佢肯應承。係咯，咁你講啦。咁你聽住啦。此番出戰欲牛勝，只要元帥聽我嘅命令。咁就一於都冇得傾。你真冇乜興，應該聽佢把良謀慢說明。公主快講如何用兵，公主快講啊，如何用甲兵？敵人攻壓境，當有奇謀盡退兵。求大帥讓我統握將領，交龍三軍統率聽我嘅命。原是繼續變得將領，難忘我遵命。你若不遵命，軍令中途為命，誰願去搏命？快讓我施令，包你大事能定，包你滅盡那強敵。怎能讓叫你發令？不得通須權行是我勝。哎呀呀，且看我再統紅兵啊！你太牛精，你太任性，不聽良謀終喪命，終喪命。勸表哥莫火盛，且讓公主來請命，來請命。佢有陰謀，心不正，奪我兵權難答應，難答應啊！你冇智謀，冇本領，再到沙場必喪命，必喪命。呸！豈用受辱女娉婷啊，再正雄師，使敵人一納拼。好公主，
我求下情，因見侄兒將送命啊，望你慈悲大法，救佢出往市城啊咧。我無心奪取將軍令，又多一重誤會，佢對我更憎恨心情啊！望上陣救夫郎，求主上派兵把狼接應。哎呀，咁就安樂晒。為愛侄兒，我亦臨戰地，我願追隨義母往軍營啊！春茶菜愛宋縣宮花燦爛開，一枝龍焰蝶風來，可恨狂風將花彩，橫刀奪愛夜冰在呀！問興王何以按兵不動？須防還敵捲土衝來。到底你何日下令進攻？戰意激昂，難下夜台。趙駐軍對我心懷悼念，欲人消息怎公開？雖利用假周旋，王兄，我已派出旌旗，但願王兄忍耐。啟不兩位殿下，何事？敵陣蓋世英馬戰頻頻，非常厲害啊！解彈已答。韓王兄，想我梁國8里連營，圍兵山上，實犯兵家所忌。倘若敵人一邊挑戰，一邊放火，那時火隨風勢，救也救不來呀！趙王兄，雖知我倆連營結陣，表示團結精誠，我望你抗敵於陣前，暫拒敵帥於營外啊！看情形，韓王兄近日行藏詭秘，待我先退敵兵，然後細查究竟，以釋心中疑念，只為各有鬼胎，拜別了。
啟稟殿下爺，有個女仔就好厲害，帶領5000兵，中環於陣外，馬陣於營前，指明挑戰，將你來等待，自稱係宋公子，要你會戰於營外，於營外呀！哎呀，好啊！宋公主名為挑戰，實則有情報而來，驗眼法甚聰明，待我即往營前，一會嗰位多情粉黛。好比斷頭沙敗了，沙敗了。雲飛天外，哎呀！恨小王縱他離奸計，連成百里盡是害。眼後被驚弓了，漏網魚，眼要逃離有次左右果嚟。
我哋戰敗逃亡，逃到此處，這是何地面啊？啟稟主君，此地乃陽長古道啊！陽長古道嘛！哦，我把你個蓋世英啊，你個宋公主，你兩人擅於用兵，竟還未設伏於陽長古道，可見你等是個庸俗之才，注定小王命不該終，任恩逃回國內啊！啟稟諸君，然而有一支伏兵埋伏於陽長古道，倘若佢哋突出重圍，難以殺界大開啊！哎呀，天堂有路唔不往，地獄無門闖進來呀！哎呀，啱回頭望盡老弱殘兵，無力突圍生還國內。有此人嚟，你快些上前，看看是何方人馬。啟稟諸君，前面伏兵乃係宋公主所統領啊！宋公主統領嘛？哎呀！啱望向群前低首，希望一線望開呀！有此人嚟，替小王請宋公主山前答話。我大韓國駐軍請宋公主答話。哎呀！我盼望我未能
望開，冷汗齊標濕得夾愛，為之為我欲消離禍與災，盼叫放我回國來。你戰敗那堪扣連，令我多感慨。引將我命送前台，昔日欲人用計是假愛，你輕信實太庸才，原來反間成功將我愛，妄動邊用意和災。自問太不得該，分用盡痛改。低手拜你似觀音坐蓮台，玉柱自紅救我離苦海，灑了幾滴楊枝甘露，拜天難和災。昔日情狂將花採，悔不該橫刀奪愛，領兵來，再拜願求和，此後俯首稱臣，望你私人格外。嘿來嘅吧，謝公主，公主，我哋擒得趙國儲君，佢誠意求和，把前非痛改喎。嘛，韓儲君亦求和有義，此後發干戈為玉帛，平息兵災。韓儲君，若非你中了美人反間之計，何止8里連營被佢縱火焚燒，兩國建議同受害。趙王兄，所謂兵凶戰危都原無可怨，但求停息戰火都生還歸國，我敢求佢哋因同再造，解難消災係啦。唉，三國人民遭戰禍，言之可痛有如哀。你既是誠意求和，當奏之君王，希望施恩格外。請駕到。好咯，呢回打勝仗啦！聞得兩國王子佢失手被擒，全靠我侄兒統領三軍。乖侄，你快啲多謝你個未婚妻，以後仲要將嗰啲牛精性改。主上，現在兩國王子誠意求和，稱臣於蔡國，今後連連進貢，能否接納？福望聖才。大王，當日我一時之錯，妄動干戈，望大王准我歸降。此後歲歲來朝，但願放我回國來呀！大王，我亦求和有義，望准我重歸故國，願將貢品歲歲朝來呀！好啦，既然兩位有悔改之心，孤王亦決不將你哋難為。此後天下升平，蓋將軍揚威四海啊！表哥，我悔不該向姨媽挑撥，將你哋嘅婚事離間，望表嫂汪涵海量，祝你兩位並蒂花開。公主，得你助我成功恢復威名，此後我哋相敬如賓，恩恩愛愛啦。好咯，國家太平，望主上替我侄兒主持婚禮，等佢哋齊眉白髮，
最緊要係結子花開。好啊！百戰榮歸迎彩鳳，鴛鴦福祿喜啊，齊來呀！润生科技有限公司是一家经国家新闻出版署批准，并核发音像制品复制经营许可证，准许承接激光数码存储片、CD、CD-ROM、HD-CD、VCD、DSD、DVD5、DVD9、DVD10制作，及广东省新闻出版局批准核发印刷经营许可证，准许承接音像制品装帧封面、包装装潢印刷品、其他印刷品印刷业务的专业生产厂，厂房占地面积1万多平方米，现有高素质的员工200多名和拥有先进的生产设备，是具有一定的规模生产能力和科技创新能力。公司集编辑、制作、生产、发行于一体，并拥有5000多个节目版权，年产量达5000万片以上。其制作发行的音像制品遍及全国各地，并远销北美及东南亚，是广东省高新技术企业。节目录制方面，公司拥有日本索尼顶级 C800G 大振膜电子管电容话筒，以及德国 U87 经典电容话筒等高质素拾音设备。话筒放大器采用美国阿弗朗 VT737 暖声电子管放大器，以及德国 SPL Goldmic 立体声话筒放大器等，令录制人声及乐器声具有高保真度和真实质感。混音监听设备采用日本 Tascom 数码调音台，以及闻名世界的日本雅马哈和芬兰 Genesis 系列监听音箱，令录音师和混音师工作更得心应手，声音定位更清晰、更准确。声场处理器采用业界闻名的 Lexicom PCM91 数字效果器，以及 TCM3000 数字效果器等等，令音乐作品有更自然的声场和空间感。后期母带处理采用美国世界顶级的 Massive Passive EQ 电子真空管均衡器，以及 Mastering Slam 电子真空管压缩效果器，使音乐作品的立体定位更真实，声场更宽厚。光盘复制方面，公司从德国、瑞士等世界知名企业引进全新指读类光盘复制生产线 Singlass Skyline 2、Singlass Spacelight C。生产系统 Spacelight C 是全球一致确认的 DVD 9、5、10在线复制系统，及 Hankey HS420F 全自动光盘刻色印刷机等设备。我司所生产的光盘都是按国际标准生产，其中 CD 按 IEC 908标准， VCD 按飞利浦、索尼等4大公司制定的国际标准。CD-ROM 按 ISO/IEC 10149标准 ，DVD 按国际 DVD 联盟标准。产品生产的严格的质量控制和质量检验，经在线检测和离线抽检，保证所生产的产品质量达到国际标准。业务范围包括制作唱片类、影片类、企业简介、产品简介及我司提供版权的随机碟等的 CD、CD-ROM、HD-CD、VCD、DSD、DVD5、DVD9、DVD10。印刷方面，
罗兰 RZK3B、北人 G2205JGA 对开双色胶印机以及配套的切纸、装钉、烫金、过胶、磨光、覆膜、粘合机等设备。美术设计部人员设计精美，印刷工艺精良，设备先进，为企业产品进入国际市场打下良好基础。环境整洁，设施齐全，忠于5S 管理的生产环境。公司承接以下业务：节目录制、合成和母带制作、光盘制作、盘面精美印刷、外盒精美印刷及其他印刷制品，含产品外包装、产品说明书、企业简介、宣传单张、礼品袋等。生产健康有益的精神产品，大力发展正版电子出版物，产品符合工业生产规格。企业文化是企业精神与凝聚力的综合体现。作为中国音像行业的成员，润声公司依据本行业的独特性，遵循市场经济规则，结合本公司实际情况。公司注重科技进步，实行现代管理体制。润声公司奉行以人为本、科技创新、信誉第一、质量第一的理念，愿和国内外企业携手共进，共创辉煌。